大海又退潮了，晴空万里，海边等你。来的小工具，说走哪间去？哇塞，在这儿发现一个好大的八爪鱼啊！这个好，再秀秀大长腿啊，收了。哎，这里看，又发现了一个好东西。哇塞，妈呀，这是个螺壳呀！不过这螺也挺漂亮的，送给帮我点双击的老铁，收。哇塞，在这里看，又发现一个大墨眼螺中的黑头，悄悄的，哎，收它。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大家总是能捡到好东西，一个小钉螺，跟个宝塔一样。宝塔这个合样，收了。哦呦呦呦呦呦，这儿又来好东西了！哇塞，一个大螃蟹，收它。这儿又发现一个不经奇的小东西啊，一个豹纹螺。